大家好，今天我要向大家介绍是这款计米绕线扎线机。这是一款非常实用、具有性价比的机器，它可以帮助我们更加轻松地完成自动计米、自动绕线、自动排位、自动裁断、自动扎线等工作。它可以让我们节省时间和体力，提高工作效率，让我们的生产更加便捷。绕线扎线机采用了先进的机械设计和技术，机器整体结构占地面积少，操作简单，使用方便，适用于各种线性产品。无论是电线电缆、各类软管气管、胶条钢丝绳，都可以使用计米绕线扎线机来帮助我们完成各种绕线和扎线的工作。如果你想要一款高效实用的绕线扎线机，那么来找我了解一下吧。